经常降妖除魔的姨姨们，想必一眼就能看出这只猴子是谁，名谁。那我就不废话了，挨个阵走起。哇哦，老姐，快看了嘿，这座山下面压着一个毛猴哦。你说谁是毛猴？我乃500年前大闹天宫的齐天大圣孙悟空是也。哎呦喂，很是嚣张啊！你是齐天大圣，那我就是玉皇大帝。玉皇大帝算啥？想当年还不是俺老孙的手下败将。咦，小叶子，咱小学语文课本里有一篇文章，讲的好像就是大闹天宫的故事，该不会这只猴子就是里面的男主角吧？等下老姐，让我一问便知。那啥，毛猴，既然你这么有能耐，说说看是怎么被压在这山底下的啊？哎，只因老孙中了如来佛祖的奸计，才被他压在这五行山下整整500年了。老姐，就是他没跑了，这剧情跟咱语文课本里讲的一模一样。好家伙，原来你真是齐天大圣啊！小叶子，快，让大圣给咱签个名，等下回春好好下拜。咦，照这么说，你们知道俺老孙的大名了？当然啦，您曾经大闹天宫的故事都上了我们小学课本了，我们村的小伙伴个个都把您视为偶像呢。既然这样，那你们能不能发动一下村里的小伙伴，把俺老孙给救出来？不好意思啊，大圣，这么大一座山，我们实在是搬不动啊。不过大圣，您也别着急，按照剧情发展，很快就会有一个名叫唐僧的和尚救你出来了。咦，非亲非故，他为啥要救俺老孙？那是因为他要去西天取经，路途遥远，所以找您搭把手，做个伴呗。切，俺老孙一个跟头108000里，带上我秒去秒回。大圣，不妨跟您透露一下，你陪唐僧去西天，不可以使用魔法哦。岂有此理！是谁规定不能使用魔法的？我可怜的孙大圣嘞，这一路您不仅不能使用魔法，还要帮着唐僧降妖除魔、风餐露宿，总共需要历经9981难哦。切，区一个秃瓢和尚，肉眼凡胎，还敢教俺老孙做事？大圣，您还真别不服气，这个秃瓢和尚虽是肉眼凡胎，但却大有来头，其背景之深厚，血脉之甚广，就连玉皇大帝多望尘莫及哦。好家伙，这个秃瓢什么来头？赶紧跟俺老孙好好说道。这个